随着11月22日爱情励志电影《暴躁天使》全国公映的临近，相关宣传活动也开始如火如荼的进行。11月5日，影片在京举行发布会，现场导演首次谈及选择毫无表演经验的苏妙玲担任女一号的原因。导演透露，最初自己也没有想过要启用新人，就算制片人推荐了苏妙玲，自己也没有想过要用一个毫无表演经验的超女演戏。直到试戏时，苏妙玲的爆发力让在场的人目瞪口呆。导演当场就拍板决定启用无表演经验的苏妙玲，因为有一次试戏，我跟他，我们两个演一个对手戏，我演他的哥哥，对，因为他有一个哥哥跟我是同龄人，然后呢，他说他有时候在家里跟他哥哥会吵架，我说那这样的话，那要不然咱们俩吵一次试一试，然后他就把我当成他哥。当时他那个爆发力，当时把我在现场吓了一跳，哎，所以我就觉得这个女孩的这种可塑性，包括她体内有很丰富的一种爆炸力，而这种东西刚好恰恰是影片中章鱼所需要的，所以当时，对，所以当时很快一下子就选定了苏妙玲。导演透露，实际拍摄下来，苏妙玲的表现令大家都非常满意。她把一个不爱说话、性格抑郁的女孩，到最后变成一个情绪漂浮不定的暴躁症患，演绎的淋漓尽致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